今天我们收那个客户有一台车子哦，那目前现在的状况是它传动系统哦有异音哦，那突发性的，那我们等一下应该就是在传动系统的部分，我们等一下就准备把这边哦脚踏板，然后 CVT 侧盖跟那个椅座下面的那个侧盖哈，我们打开来检查一下，跟大家分享好。然后我们现在开始开进去拆解给大家看。好像录档了，有时候有异音，有时候没异音。这样就可以了。我们现在要把这个 CVT 盖子打开了哈，有没有看到很多屑屑？哦，有没有看到里面那个扭力三角锥断掉？啊，哇，这边连这边都稍微刮到。拆开了哈，这落落来，这个掉下来到里面那噼里口罗那滑来滑去。所以哦，各位朋友大家注意哈，如果说你车子开一开，突然那个 CVT 系统有异音哦，建议就先不要开了哈，然后不要再做很激烈的运动哈，因为伊这落去了吼，伊这断去了，伊就丢，大概才会丢外丢，洗咧安尼害着，搞着啊，会弄害介侪物件，所以这是讲要注意。好，那我们就先把这皮带先拆掉。好，有一个特殊的螺丝先顶进去，把它放松。顶到那个要锁多紧呢？锁到这珠子顶到这里为止。顶到这里为止。好，顶到 ，OK。好，那顶到之后呢，它这个就已经松弛了哈。那我们就把皮带拉起来。好，这样就拉起来了。我这个皮带有够粗的哈。然后拿起来之后，想买一个1000磅的那个电动 L 引擎比较方便。好，然后我们就把它打起来。好，来打一下。好，退松。好，小心它有弹簧。好，它的构造大概就是这样。这三角凸轮的板块断掉，锥形的它旧的就是安尼啦。你若讲奇怪这奈害哈？那这个东西呢它就是砍在这边，再拿起来。它是砍在这里建议这边做一个减震跟一个安全的扭力的一个装置就是防止说，在中午的时候，或者是在泥泞的上面，尤其是说我们脱困的时候，或者在沙滩上面，在重出力的状况下，力量回来，然后接触地面的反作用力太大。比如讲，咱即摆油门吹最大，把头丢上到遮来，上到恁遐下来。比如讲，咱向一个腾空下来，咱地是无动的，它那个旋转很快，下来顿侧栏它会反作用力回去，然后找脆弱的地方坏掉。那为了防止说
这样的反作用力过大3级变速箱或是引擎的部分，所以在我们这组 CVT 传动系统的部分这边做一个这个类似一个安全的装置啦所以讲这就是会登起安尼，那通常会安尼登起在当下或是在之前一定有激烈超价有激烈的超价你看这那万不离拄着讲真正有异音这大声都袂当搁起来你看这拢卡牌了拢卡着就不要再移动了不要再移动了有异音不要再移动。这运气好是只小卡着尔，那运气歹是内底是卡害了有异音先拆开来看这10支的这是几号？8号吧？拆一拆，先检查一下。通常都是这个三角扭力的那个装置断掉机会比较大。那这装上去就是用喷枪来喷一喷，这边清洁干净之后，把新的我们这边大概清洁过，检查没异状我们就把这新的装上去就好了这个装上去跟这自己换也没什么太大的难处了难度再反方向的装回去就可以了我们先把这边先清洁一下。再跟大家分享其实这车因为它力量很大要顺顺的骑当你吹重油骑尤其是咱在硬地上面你高速或是低速重力甩尾突然灌油门回油门都很有可能让这个凸轮三角扭力凸轮组放起滑去就有可能造成这个状况这要注意这是这一组这一块是还好不会很贵，问题是破掉之后就看运气了。你破去哪怕细细角啊，拄好无去扫掉落个下骹无回掉就还好。若破碎掉拉掉内底你拢会伤甲密密麻麻这要做注意的。已经有海气的声、哭掉的声你会感觉怪怪的，唔当个驶千万不要再开了拆开检查一下不然坏得更严重的话还是把主体撞坏撞裂那就后果不堪设想了那我们现在就开始把它全部装回去然后我们现在就是把它装回去这样就可以了。然后还用这边也是把它稍微清洁一下。那我们这个装回去的时候呢我们要把我们那个螺丝顶这个推力板螺丝再放松之后，再推进去，推进去之后再用电动扳手慢慢把它打紧。来，先不要放，这不用。然后我们这个打紧之后打紧之后，我们这螺丝再把它顶进去，把 CVT。我们现在要把皮带装回去，这螺丝再锁一次，锁进去。那这个锁多紧就是这个珠子顶到这边为止就可以了那我们把皮带放进去。皮带要有一个方向性要注意一下箭头要向前面然后放进去就可以了就放进去就可以了，稍微转一下转一下，然后这再放松然后放空之后那个螺丝放松之后呢我们稍微扒动一下看它那个
转的顺畅度，刚刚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状况？哦，钥匙打开。啊，好，来稍微吹一下油门。来，哦，检查一下有没有漏油。好，熄火。大致上这样没问题之后，我们就把其他的盖子盖回去了。那注意哦，凸轮轴哦，除非刚开始哦新车来就有问题，不然凸轮轴会坏的原因哦都是瞬间哦，你突然的激烈超架，或者是那个地面哦突然轮胎空转，然后再接触地面的一个反作用力很大。反馈回去把扭力的那个凸轮轴突然瞬间那个力量弄到断掉那这个东西属于消耗品啊这个并不是说这东北海，但是你那是顺啊起这坏的几率不高啦，顺的骑，就怕是我们平常有时候都是重吹油门突然。那个一个很大的应力反作用力才会造成这个状况，或是突然换一个人开他不知道，他就很开心的就尽情的那个重吹油门才会导致这个状况。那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里这三角凸轮轴的更换谢谢。